今天呢，我给大家说一种新型的家禽。平常咱们农村常见的家禽就是这个鸡鸭鹅，是吧？这个养鸡的比较多，有养这个蛋鸡的，还有养这个肉鸡的。今天呢，我给大家看一种新型的家禽。大家看一下，我所说的家禽就是这个，对，没错，就是鸵鸟。大家一定会很好奇，鸵鸟它不是野生动物吗？是吧？只有在野外还有动物园才有呢。这个现在也可以养殖了吗？这个鸵鸟呢，引进咱们中国已经有30多年了，已经被国家列为家禽，是允许被养殖的。大家看一下，这鸟好看不好看？红嘴的就是个公鸟，你看它的腿，这腿部也是红的。这个呢，这灰毛的就是母鸟，看到了吗？长得个子高不高？漂不漂亮？咱们现在进到这个鸵鸟圈里面来，我让大家近距离看一下。这个也是比较温顺的，看到了吗？这个是公鸟，咱摸它一下，看到了吗？也没事。这个东西非常好饲养，咱就在这个围栏外面放个槽子就行了，看到了吧？特别简单养这个。这个东西非常好管理，也不易得病。它这个东西抵抗力特别强，也不打针不吃药什么的。这个鸵鸟呢，就跟那鸡、鸭、鹅都一样的性质。到这个天气冷的时候呢，也就不下蛋了。就是等到明年吧，开春的时候暖和了就开始下蛋了。这一年能下8至9个月的蛋吧。正因为这东西呢好饲养好管理，是吧？所以有的人呢就能看到它的这个商机了，就是有很多人就开始养这个东西，投资也不大。大家看一下，我就在这儿呢建了个料棚，这个棚子也不算很大，这个圈呢就简单的就围一下就行了。这个鸵鸟呢浑身都是宝，皮毛蛋肉，是吧？这都是值钱的东西。这个东西呢，在未来3到5年呢，肯定是越发展越多的。以后呢，人们都发现它的优点了，以后呢，都会去养殖这个，是吧？咱每天呢，分享一下这个鸵鸟的这个养殖的经验，和这个视频吧，就是。假如大家呢对这个鸵鸟感兴趣呢，可以在我视频下方评论，然后就是有什么问题呢，我看到了会根据这个问题呢，咱出一期这个视频，是吧？看着鸟。好了，今天咱就先分享到这儿了，感谢大家观看，咱们。